主席，各位同仁，请教一下刘主委。好，请刘主委。那个主委好，好。好，这个昨天葛朗伟收到台北市选举委员会的裁决书啊，这个裁处书，那就根据选罢第86条第三项的规定啊，啊，同时构成选罢法的110条第一项的这个规定啊，这个给予处罚的一个这个罚款。好，那这个是不是可以请主委说明一下啊？当时台北市选举委员会他有送我们这一个中选会嘛，对不 对？那要求我们要这个做大法官会议的一个解释。那为什么中选会后来这个不采取这个台北市选举委员会的建议，那就直接就说这个没有问题，那就不用送大法官会议解释了？我们那个关于送大法官会议的这个解释啊，因为他们说明的理由，我们认为说还不够，就是说服力不够啦。因为他说啊，谁认定有没有这个违宪？至于是谁认定，你们认定说他这个没有违宪，所以你就认为不送？我们倒不是说有没有违宪，而是说因为我们在其他的选罢法的条文里面也有限制。活动了，包括说，比方说最后一天不能做宣传，对啊，所以你们就是认为是、你们是认为没有违宪啊，因为选罢法也有一些限制权利义务的一个行使啊，啊，所以你们就不送啊，对不对？因为意思是这样嘛，你们委员会的就决有没有开会？我们中选会委员会有没有开会？还是幕僚就直接决掉？这委员会的决议，委员会的决议，对啊，对，所以你们委员会全部都不及格啊，对不对？为什么不送大法官会解释呢？为什么？就理由就是说，这个因为选罢法也有其他法令规定一些限制行为、啊、所以就没有违宪。这基本上不同层次的问题啊，一个是言论自由的层次，对不对？那一个是在于说，这一个在对于有关涉及到人民权利义务行使，必须法律定之，所以他会去做一些法律性的一些限制行为嘛。对，哦，因为你可能会妨碍到他人，譬如说晚上10点，哦，那你10点以后，这个你在宣传。但因为太吵会妨碍这个社会秩序或社会安宁，所以你做一些这个法律的一个限制嘛，对不对？那你现在这个属于言论自由的这个层次，人民要表达意见，那当然跟晚上十点的这种啊比较是属于这个限制部分的一个行为的一个规定是有所不同啊。但是这个也是限制，你也不能剥夺他的权利啊，不是这样吗？所以罢免是宪法所赋予人民的基本权利。那你理应就是要尊重嘛，我这样讲哪里有错？你解释给我听。对的，这一点我完全同意啦，所以我们会向那种委员会来提案，就是主要提出我们的一个建议的主要原因在这个地方，因为我们也觉得不合时宜啊。好，这个诸位，所以我建议啊、台北市选举委员会的这个裁处书，我们中选院应该去函台北市选举委员会，应该另行裁处。那我们中选院应该是申请大法官会议的解释。我的建议是这样啊，我等一下我们委员会也会做决议，啊，这个主委，这个是第一点，我的要求了啊。第二个，我为什么这样主张啊？你们自己送来的报告啊，中选会你的送来的口头报告啊，废除罢免不得宣传及罚则之规定，以增进人民意见表达自由，本会并尽表支持啊，对不对？内政部送来的这一个书面报告里头，我念给主委听，是否删除罢免活动之禁止及处罚规定？高委员、李委员、徐委员、王委员分别提案删除这个86条跟110条罢免宣传活动之刑法规定，这个以保障宪法赋予人民之权利，本部予以尊重。所以内政部、中选会你们送来的报告都说这个是言论自由的层次啊，对不对？内政部还说这个保障之权利本部予以尊重啊，所以台北市选举委员会所做这个裁罚，怎么会没有违宪之余呢？当然是有啊，这个是言论，你们自己的报告里头都说这个是言论自由的层次啊，对不对啊？怎么可以剥夺？怎么为什么不能宣传？是委员，我们当然是赞成可以宣传的哈，但是现在的法律的规定的性质是这个样子哈，那委员会做这样的一个啊理由，决议我刚刚讲嘛，我各位请你再讲一下，你讲完，你看委员会做决议怎么样？诸位，需要有等一下了，你当你做注意看，打我今天猛注意，注意，你刚刚讲什么？假如我们委员会做决议，你表示什么？
没有，我本来的意见就是认为这个东西是不合时宜啊，对不合时宜就是应该修改，所以我们在上个月蛮积极的去提出，所以你也同意说这个是言论自由层次嘛，对不对？本来是宪法所保障的、啊。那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就提过这个意见，就是说这个跟选举应该是个平行的东西，我们没有错啊，对啊，讲是这样，但是你们之前就。第一个错误就是没有申请到工会解释啊，你们应该去申请啊，对不对？啊，不然你就是基于职权，你应该就是请台北市政府基于保障言论自由，有关相关罢免的这个宣传活动的这个裁处，应该是要审慎为之啊，对不对？你们也没有做啊。我想那个跟委员报告啊，就当初我们那个在讨论那个时候，其实有一个意见就是说，视线需要的时间很长，绝对不如我们在这边的这个讨论这个修法来的快。好，而且另外一个就是说，释宪的过去释宪的都是不，就是像这种对个案是不回溯。那我们就修法可以就这个处理。主委，你的意思我听得懂。你的意思是说，哪被释宪卡板呐、啊嗯，对不对？嗯、但是你总是你也当一张文哦，台北市选举委员会嘛，嗯、你刚才讲这个有违宪之余，不得宣传有违宪之余，那这个部分请他基于保障宪法所赋予人民的这个基本权利，包括选罢法或者是言论自由等等这些权利，请他这个审慎再行审酌，这样可不可以？哦，我们立法院在修法啊，修法也许比这个还快啊。对，如果他案子来的时候，我们再来考虑这个问题。好好好，这个你不要，但你口头上你是答应我了。他会可以输液呐，输液呐，我们就得处理这个案子这样子。那可以吗？我讲的有没有道理啦？可以。我想那个同不同意啦？我前后的那个逻辑都是一样的，就是我认为这个规定一定是不合时宜，应该修改了。好好好，那这个书院呢，我希望说这个我们中选会要必须基于宪法保障人民言论自由的这一个权利啊，基本权利，应该这个你这个要好好的来做一个处理，好不好？好，这个我会转达的意思。好好好，把面袂带双团来专职搞这个代志。好，第二个啦哈。我就比较简单的这个部分，就刚刚在讲到说，我们那个 Colas 委员所提到的这个，你所引用的这个户籍的规定啊，我们现在我跟这个主委报告哈，谦卑谦卑再谦卑，我还是跟你报告了啊。对，这个我们立法院的关系我们的会议记录里头哈，我们可以让我们的原住民的委员去选择他的会议记录到底是要用。是，当然是除了中文之外，他也可以用他的母语来记载在我们立法院的这个会议记录里头。像我们 Colas 委员，他就要求说要记录，所以就会有原住民语的一个记录。这个你刚刚在答复这个本院委员的时候啊，我觉得这个是两个层次的问题啦。嗯。哦，一个是基于说这个宪法的一个平权啊、哦，这个多元族群啊、哦，这个是我们保障的宪法所保障的最基本的一个价值。不同族群，他有他表达他意见不同的这个他的一个权利因素，这个平等的一个保障啊、哦，这个理念我们都赞成。对，但是你马上把它降到说啊，我们中选会哦，因为选举很忙哦，那这些文字有一些我们的人力也真的是不足，哦、我们也看不懂啊、哦、啊，所以也没有办法去审查他的，没有办法去检视他的一个政见到底是哪里有错，或者是有什么问题。哎，这两个站出差距，一个是行政层级。哦，或你做一些行政规范，或者用人力行政措施，你就可以解决的问题。那另外一个是所谓的这一个我们宪法所保障的这个不同族群的啊各种，包括这个政治权利的一个平等的一个啊这一个规定啊。那所以你不能用这一个用所谓的一个行政措施的一个层级，你去限制宪法所这个接触的这一个我们对原住民族的一个保障啊，对不对？所以你刚刚讲，坦白讲哦，在中选会只要是科长啦、啊，哦。那你可能是我这个还勉强说把我们在行政层级所发生的一些行政的一些负担哦，你做一个说明。但是你是中选会主委、欸，对不对？是我们姚志委员的老师、欸、对不对？我们都对你都很尊重。你看我都在讲话还跟你说用报告的口气，对不对？所以这个部分哈，这个部分我们真的是非常赞成 Colas 委员所的一个做的一个提案呐、啊，我真的是希望委员这个主委能够从善如流啦。啊，包委员，对不对？我是从善如流，我想我刚刚也跟 Colas 委员报告过了哈，就是我们希望在法律的这一方面做一点配套哈，因为
对那个选务人员来讲，就是说他的这个法律上的依据还是蛮重要的。那我讲的法律上的这个配套的意思，就是说我举个例子啊，比方说，就如果用原住民的这个拼音的方法去显示的意见的话，那我们就排除在审查的范围之外啊。这样子，我们这样子思考，主要还是说，因为这个证件。就是候选人当然会选择最有利的方法去表达嘛，哈、啊啊啊啊。那我们当然这一方面我们是尊重委员，但是希望在法律上完全排除这个审查的这样的一个必要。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完全配合了。另外，我想那个技术上的部分，我想刚刚古拉斯委所提的那个部分，我们也可以还是可以讨论，就是说怎么样去计算600字哈，或者是有某种程度的这种并列的时候放一点宽了、啊，这些都是可以考虑的、啊。主委，这个都是很行政，我知道，行政层级的事情。你在当主委，是大家那么敬重的选举这个政治学的学者，对不对？这那么简单的事情，在你任内一定要解决啦。对，我们一定会解决。但是我想跟委员报告，就是说精神上，我想我完全同意，就是那个保障多元文化的这个层次的问题，我们是完全支持的哈、啊。第二个、啊、其实也不是只有政见的问题了。刚刚这个古老师委员在讲到说，这一个包括了姓名，我们的姓名条例里头没有讲到说是中文写前面哦，他是说并列哦，在第六条的规定。第四条的一个规定，他、哦、是说这个得以原文外这个姓名之罗马拼音并列登记啊，并列登记，所谓的并列登记，又没有说中文一定要在前面，罗马拼音一定要在后面，没有啊？哦、我这样解释有问题吗？我想没有，这个啊，这个谁可不可以解释一下？解一下，这个解释一下有什么问题啊？并列就是两个在这一个书写的方式是。一致啊，那又没有说哪一个前哪一个后，他又没有规定说中文要写前面，罗马拼音要写后面，没有啊，这个那么简单的事情啊，姓名条例没有啊，这个那个我请庄处长说明一下啊，那个来是是是是，这个你们有开过会讨论过吗？还是有什么解释法令上以外的解释？各位报告了，其实齁那个原住民的姓名中文跟罗马拼音可以并列，因为是姓名条例有规定。那我们也不是反对，就选罢法你有明文规定的时候可以并列，我们就可以并列。那现在前后的问题，比如说他依照姓名条例在户籍上有登记，那我们是以户籍资料登记为准。当然如果户籍资料登记罗马拼音在前面，我们公报就会在前面，我们办选务就有所依据啊。姓名条例登记没有这个我刚刚看了一下姓名条例哈，他在第六条的规定、哦、跟第四条的一个规定里头、哦、这个他是说其他是准用我们户籍相关的一个资料嘛，对不对啊？姓名条例里头的规定里头，第四条的规定里面，他在讲到这个是并列，这个是你们习惯在行政作业上顺序的问题啊。我觉得这个也是充满汉人的这种沙文主义的心态啊，报告员，这源头应该你应该是这个登记，应该是要尊重原住民的一个登记嘛？对啊，这个源头在户籍资料。哪有这个？我们有没有登记在前面？我们有没有说中选会的登记一定要按照户籍的登记顺序？又没有这样规定。有了，只有哪里有在这样规定？我们那个资料，我们的候选人资料和个人资料都要以户籍登记啊，户籍登记前后又没有做规定啊，对不对？为什么我们选办法不能做修改呢？因为户籍资料里面有前后啊，户籍资料没有前后，但是。对啊，你讲啊，规定就是没有啊，所以没有理由说他一定要规定前面后面啊。我说我现在我的意思是说，我按照姓名条例的规定，按照你们选罢法的一个规定，没我找不到一条说中文一定要在前面，后面一定是罗马拼音，没有这条规定。报告委员，这个所以你必须尊重填写人的意愿嘛，对不对？报告委员，这个技术层按照认错技术层面的问题，我想我们来再技术层次委讨公告会不？不是啊，我没有处理的，我想我们谦卑再谦卑来处理，对不对？啊，会。现在都这个都我的重点是说，这个都其实不是技术层次的问题嘛。你这样弄，人家原住民的朋友觉得不受尊重啊，很不爽啊。啊，你干嘛出草嘞？对不对？所以外艺术机构，这个我们能做的啦，作为我们。人数比较多的多数的族群，我们要去尊重少数族群、啊、这个是轻而易举的。我们选报可以做的，这个跟户籍登记前后有什么会造成说大家认知上的一个混淆呢？不会啊，
这个是尊重的问题嘛？是这个部分我们在我想依照委员的意思来处理。那最后我再回头哈，那个跟郭老师委员请教了。好，对，你请假了，来给他请稿。另外一个哈，我是觉得说，台北市选举委员会的这个裁处书是很恶意的，因为这些委员除了主委跟总干事是科批指派之外，其他都是郝龙斌当时的一个指派的。所以我觉得这种选举委员会的一个指派不应该要超越党派，所以。我真的是希望说，我们在中选会组织法里头，还有这个各县市的这个组织准则里头啊，这些真的是这些要好好的做一些，应该跳脱党派的一个考量，不然咱中选会，对不对？咱中选会是独立，应该是算独立机关啊，对不对？中选会应该独立行使职权。你看这些委员名单，我刚看了一下，台北市这些都是郝市长当时指派的啊。那有一些是在特定的一些律师事务所，或者是特定的一些立场人士在这个选人，难怪会做成说裁处60万以上的一个罚款哦。所以我觉得这个坦白讲，这相关的这个未来的中选会跟中选会的地方的组织准则这一个部分，其实要做一些检讨了。好，谢谢谢文。好，那我们中午就进行到这边，然后下午2:30我们再进行巡打，那也跟各党团这个通知一下，我们下午这个巡打我们会进入逐条。好，休息。可以这一步说话吗？是，因为你刚刚说会回去，回去开会分讨论，但是因为你说一开始又说这个是当选会的权责，那如果说回去开会再讨论，都要不要撤单？这个会不会侵犯说地方选会？看气是这样子啦，他们一定，因为这是地方选委会的处分，那个处分呢，他可以提出书面，书面是有用的。